成为一位空服员，无奈命运的作弄，如今成为一位保全人员，都是穿着制服，但是还好啊，每天可以看着我心目中的女神。我身上只有3284元，我想要住一间套房，可以有冷气、洗衣机、电视、网络、第4台，还可以养小狗、小鸡、小鸭、小猫、小花、小菜。没问题，里面请。对不起，小姐，你知道你衣服的颜色跟你的口红有多不搭吗？失败。还有你的扣子怎么这么的没有设计感？失败。重点是你的衬衫怎么不是圆领？你不知道现在流行吗？失败中的失败。像我这样引领潮流、走在时代尖端的男子，难道你这里没有一件衣服可以跟我配吗？你有吗？你有吗？没问题，这边请。我觉得我的眼睛越来越模糊，于是我去看医生，可是医生说我根本没问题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为什么我总是觉得周围的东西越来越快，原来是我越来越快。我想要买 A186，你们这里有吗？没问题，里面请。沙场过五关斩六将，水淹七军，有谁能拦得住我关某？不过就在昨日，华佗这个卑鄙小人，竟趁我刮骨之时，直接将我青龙偃月刀赶走。哎呀，可恨啊，可恼啊！小姐，请问这里有卖青龙偃月刀吗？我想要换工作，最好是能够每天看到你，跟你一起看日出，跟你一起看海波起来，跟……没问题，里面请。518人力银行让你美梦成真。哎呀，这不是我要的刀啊！这不是我要的刀啊！我买错了！哎呀！数字感恩心，感恩心万岁！送房送东西，还有100万迷你送给你。